嗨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白钢材质的特色和优点。那像在我们家贩卖的白钢材质的饰品啊，我们有实际的送到工研院去做检测哦。那像检测出来的结果啊，它都有在上面去做一个很详细的记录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就是像白钢它的特色就是有抗氧化、抗过敏跟非常好保养的特性。另外的话，我们自己也有就是送到就是相关的单位去做检验，就是测试说我们家所贩卖的饰品都是白，就是很确切的是白钢的材质是没有错的哦。另外的话，我们自己还有就是实际的去做检测，像我们这边有一个就是把商品泡到水里面，那放进去的日期是2018年的11月1号，那我们就把它倒出来给大家看。就是像白钢它的抗氧化，就是它其实不太容易会生锈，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好保养的材质。那我们今天的话已经是2019年的1月底了，所以其实这些东西已经泡在水里面都已经超过3个月的时间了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它其实都没有任何就是损坏的迹象，那像就是细部的部分呢，它也没有就是生锈啊，或是就是任何就是氧化的现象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是手环的部分，然后这是另外一个手环，然后还有就是项链的部分，它都是就是任何细节的地方都是没有做氧化的。那另外呢，在我们家所购买的白钢饰品呢，我们有业界独家的一年保固哦。所以那我们今天白钢材质的特色和优点的影片就分享到这边啦，大家拜拜。